12月29日，新娱乐旗下一众艺人郑容、钟嘉欣、韦雄、邓紫英等出席新娱乐 New Year's Party 活动。郑容、钟嘉欣等获赠公司为他们特别制作的纪念唱片，以表彰他们过去一年中的不俗成绩。Happy New Year！ 我希望2012年新娱乐旗下嘅艺人啦，同埋所有嘅工作单位咧，亦都可以顺利嘅工作咧，就系创出佳绩嘅。其实咁多位朋友。一直在试探影坛发展的钟嘉欣，去年开始勇闯乐坛，加盟新娱乐旗下，一连发布两张唱片，成绩不俗。钟嘉欣表示，推出首张唱片时也亲自写了两首歌，稍后再推出新碟，他都将会有自己的作品。会很多人可能觉得钟嘉欣是拍戏的，不是唱歌是他第一年，为什么他会作曲？但是Herman 就不同，他觉得我有这个 talent， 所以他就很想培养我出来做一个唱作的歌手。那我希望我不会令他失望，我会努力的。钟嘉欣的同门师姐歌手郑容，在2009年虽然只推出了一张精选专辑，然而专辑的销量却毫不逊色，这也使得 Stephanie 的信心大增，期待明年能够举办属于自己的音乐会。成绩就是让我觉得，就是给了我信心，然后也有很多的成绩自己都没有想到会有的，所以信心当然是大了，呵呵，也开始会想音乐会的一些哪首歌，或者是就是自己的歌，就是把他们有时候就会把他们想到在一个演唱会里面演绎的话会是怎么样啊。